当你有钱的时候，千万不要大手大脚的挥霍，因为你永远不知道，当你穷得连100块钱都借不到的时候，你是多么的卑微和无助。一定要记得这句话，有钱莫忘无钱日，落难何曾见几人，人来求我三春雨，我求他人六月霜。为了将来的某一天，我们都能说一句有钱真好，而不是无奈地说要是有钱就好了。所以努力赚钱吧，加油朋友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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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